今天落雨，所以说这土就长出了，翻咸了一截。天平就干山坡上，肉也就干屋头。之前弄好菜呢，鸡蛋我要一还踩不转。我踩得转，还得左一下右一下的，得靠阴面转。这不样子干了嘛，就是装枕头嘛，那装了噻。你用脚来呀，把这裤就编起了。那嘛，我测一下，那布那个晒的时候，空气打到这个。啊。底下那儿换一下，这是黑色裤子，到梭子玉内弄成装结。安起，把底线勾起来。这雨做的要大噻。昨天晚上更大，那原凉快点啊，像今天这就干。王思雨的就要得了，他把枕头给了。我都测差不多了。才差不多嘛，就不测了噻。你这一星期了，你去整个鸡啊东西嘛，那就你在上面嘞。那你可以看嘛，那下雨有人我穿下长袖子个。那么你又注意到人家身体。这个白的这做泥子，这个花的就在外边。他这你可以。你要慢点哈，那天。先打个火药边边。这个回来弄个打人的。要得。三个火药边边。小陈，你看我打这个枕头儿乖不乖哟？你要不要嘛？我要。我来装木浆子的。我要。2个1两块。栗子面子的货儿打起，做宝贝儿的弄不？不晓得那种。我记得当时小息的时候，你都敢做那个小饼了嘛？不知第二个你不敢做个米粉做啊？第二天做嘛，你那还有过到过夜。说木浆子睡得倒好啊，我倒睡不着，一大个味道。我那年子做了一个睡。我睡稀稀了，这两天都吃素，今天要整点鱼来吃了。我喊你老汉儿安排些鸡喽。哦，哎呀，我就说，我这两天专吃素，我这嘴巴都馋了，喝水这个想吃了这。因为这段时间不敢去过肉吃嘛，所以就没有吃。抓好了，把它翻过来就要得喽。看。你看我妈的手啊4条，你看看，漂亮不漂亮？这个简单的很，漂亮的萝卜腿，踩都踩不转个玩意儿。哎，别得从你老汉儿也踩不转，弄好踩了，把小时都踩得转，我估计。就是。睡嘛。哎呀，你把你给漱口。看老婆给你都做一个嘛。哇，你就直接要了。要得，你把你去，2天外婆又去淘金木浆子花赛季，又做一个。哎呀，把这个放在搞笑娃儿。弄点洋芋片好点。这冰箱头还看到个猪肚，这个猪肝儿才1两5万。哦，谢谢丫丫。妈妈，你给我打个包子，把那个小鸭鸭弄了嘛。好，你等会儿吧。
放点姜片和黄结。再把它装在肚子头，放在锅头煨起。哦，要得搞火，拿来，拿你说的搞火，搞火人要来叫，这虫子在那吃。油包鸡弄起来，枸杞、红枣、洋猪筋儿铺下去。把它来切成小块儿，哇，好香啊！放一点点麻麻盐。炒个丝。来，老二，是要的。给我推，我先喝碗汤子。这是猪肚子，都煨泡了的。哇，汤好鲜。很好吃。这要饭饭噻，吃口饭饭，饿的。小乖乖吃饭最厉害。你要多吃点，这会儿你是2个球。大家吃红花油啊，这个多着有个些。我为了咱本地姐炸的，小棍儿的，一人就吃得完。这个吃鲜鲜的。啊。